有山有水有鱼竿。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老朋友小杨。常用的翻板钩跟方块料，3.6米的竿，6000的钻，轮，60克的坠，坠子水流急的话可以选择重一点，水流不急可以选择轻一点。料装好之后，卸力打开，一节节抽出来，温柔一点，像对自己老婆一样。弄完之后，卸力在颈上，尾部留10公分，压线，然后打开开关，右手把线压住，握好鱼竿，在这个时候注意安全，姿势摆好，后脚一蹲，出去，漂亮，就是这样。希望能帮助新的朋友，老的朋友别讨厌。